这地方叫你哥说一下子啊，这得找着那个1万2万的，你去看看去。关注鬼头，带你看真实房价。咱们现在的位置是哪里？鹤岗市。鬼哥先说一下子啊，5道杠南大排村。我看您俩是来上这南大排学们平房来了。对，就想退休了，真的没事儿，就想过来找一个平房。你今年多大岁数了？60了已经。我61。那这个村儿你们找着合适的了吗？这多少钱呢都？10多万，小区要插入10多万。那找我是啥目的？就想淘一个便宜点的，实在的。那1万块钱。哎呦，你真狠，你真狠！那找我的人为啥非得都有人要求就这么苛刻呢？你要能买着，你说这不找？我要能买着还能找？但是吧，这儿没有，咱得上一处去。行，过去看看去呗。他不有点实力吗？啊，对，他不有实力吗？马虎虎。整要他的那样的，那不能，你整还是得装，自己外边还得修，还湿呢。那不能。行，好了，咱现在就出发啊！好，挺好。这地方叫你哥说一下子啊，现在这个位置叫伊春市美西区。美国呢经常拍这里视频，往里走有一个大西林林场啊，那块房子挺便宜。这块家也刚才看了，交通方便，离那个区里边，离那个美西镇，离镇里边近，你买啥干啥方便，是吧？飞钱来的啊！这山上树都啥松树啊？丹松、果松、绣球松、春槐、榆柳、大叶杨。装备你看一下子。啥玩意儿啊？望远镜拿。哎呀，别说呀，看得真清楚啊！哎呀，这手机能放大啊！这就是美西的玉姐，她今天呢领咱俩。你好，你好，欢迎来到伊村。你好，你好。走吧，咋还戴个望远镜来？啥意思？是，上那个楼上看看人家窗户了。对，环境没个出来，现在有山山还近。看山都有啥树啊？这块是个车库。这是车库别房啊，你家房子大哥？对，贴那边到这儿呢是22米。对，22米。这边呢这也是从人家库房边到咱这个车库边啊，22米。这个那车库就是牛车啊，那车库这就是一个牛车。对，大哥，这棒子都是你攒的啊？对。啊，前面一直到这个圆子。对，到铁皮边。铁皮边上，这圆子都是你的。对，这块36米。这边呢？中间有个道。这边呢？这个是一个猪舍。不是，大哥，慢点，别着急。这个猪圈也是咱们的。对。猪舍东西长28米半，啊，南北是8米。8米，那这套房呢？不是了。这套房不是，这个园子呢？两个房子中间距离是23米，东西是31米。哎呦我，这园子够大呀！大，这两边都是，这两边不得有1亩地了？有的，这块就是1亩0点啊。这块呢，到这儿呢就是20米乘以23米，就是460平方。主要说的正房搁哪个？正房正房是这一溜呗。从咱家从这块到自行车那块是，我去31米。到自行车那块，从这院进去能看吧？这就房根儿到那个前边帐子边，这不就前园子吗？对，前院31米，往里推。小狗吧？狗外边的啊。从门边到西帐边是29米。这么是29米啊！这儿到前园子，接这个墙根到前面正边是31米，接大门到西正边是29米。你看这家耗子多准，多精确。完了，一进来这边这个房子和这3间当厂房了。这个是咱主房，能过户，60多平，搁这开始呗。对，有房本呗。有房本啊，可以进屋。上别的没房本呗。别的没房本，但呀，挺干净啊。大哥，不是进吧，就我一人住，反正快进过来。行。这小屋挺在这儿啊！你看这小屋小炕，干净的，干净的，你看，干净利索的。就我一人住，为什么好腿没人？好腿也你看，所有穿的衣服我就得哪扔的。这还有一个屋。对，这就是暖气啥的都是啥的。啊，这屋一个小炕。锅炉子好使。还有那个3相电、深水井，有土豆。不是，那个这是你挖的坡丁啊？对啊，那你要吃可以拿点。后边就深水井，还有水泵。这个啊，鬼哥说一下子，在东北叫婆婆丁。对，蒲公英。
啊，这学名蒲公英。对，一到这个季节说这菜就出来了，老好吃了，真的。这蘸酱老好吃了啊！反正这就是我一个人住的比较是乱，比较埋汰。这房子盖了多少年了？年头都不太多，大概有。当鬼哥告诉你这玩意配啥20年。再来你自己家下大酱，没冻坏啊，就是说整个房子没冻坏，你可以室外瞅到，房子就是外边没有裂的地方，咱家这房子没有裂的地方，墙全是3漆墙。这是锅炉啊，锅炉。这个冬天都是烧木头呗？烧煤，烧煤。这玩意出来吧，你喝木头饮料之后，出来研究价吧。这玩煤多少钱一吨呢？有1700-1800的，有1400-1500的。煤的质量不一样，1000多，都哪儿的？是鹤岗的吗？鹤岗的呀，最好的吧，他又买七台河的煤，但是咱这的少。贵的，贵的，人还没说价呢。你看看咱家这还有果树，多钱无所谓，相中了，你相中就行，就你相不相中？就相中。还有啊，不行，这有点院子有点大了，院子大。你那个种不过来。这个房子这一块儿，你后边那边空园能不能分开卖咋整啊？不能。哪里这就卖进一堆的，是不是啊？不是，你那个不买都行。我就说如果你就是光买这一个前院，这不是2整啥给这的吗？22万。如果全带着呢，就32万。这俩合伙买。你看合伙买吧，咱20多万买这玩意儿。你就是性价比太低了，贵呀，玩不起。对，开个集团，这个太高了，太大了，太贵了，太贵了，20多万呢。这得找的那个1万2万的，你去看看，我们去看看。那杨哥，你不说兰哥有实力吗？要便宜的，就是说那一年出来个2、3个月，1、2个月，也这么1万2万的，你就厂就我这，俺们退休能开多少钱？你够吗？才去，你来就是为了买，你要是便宜1万2万的还行。看看，我跟你说，你省一下20万30万，你那点还20万，确实地方挺好，咱真买不起啊。接下来咱走的地方，保证嘎嘎便宜。行，这是不是有点强？它太大了，太好了。对。就一大咱就接受不了，肯定便宜不了，价格太高了。行，你这也不止他收，那咱就看便宜的。姐哪还有便宜的？1万8，比手机钱。我看这屋2万好吃。哎呀，你别说，这屋的小炕挺规整啊。接下来咱走的地方，保证嘎嘎便宜。咱就是住个3年5年的。就可以了，那意思就够了，住人就行了。那个，咱就上林场吧，因为林场现在也不便宜。但是我这个朋友吧，在外地，他想着急出手。那个房还行。走炕去吧，行，炕去。不行，这多行啊！这就是大西林的那什么标志，白鹤，然后四面全是山啊。鬼哥说一下子啊，这叫大西林林场。以前鬼哥拍过那家的视频，搁那拐拐。叫什么镇来？西林镇啊。还有河呢。我这离山边挺近呢。哎，这前面有河，你上河瞅瞅去。现在打鱼房好像还多呢。是吗？打鱼房家的。这小房子挺板正。都卖了，这都卖没了，这都卖了。那他们这个。啊，这都卖了。都卖了。都没多远吧？到河边看看去，瞅一眼。这你俩上山采个菜啥的，摸个虾、钓个鱼啥的。这地方行啊，给这把门劈的多板啊！这股味儿真好闻，我咋这么愿意闻这股棒子味儿呢？看见鱼了吗？小鱼儿，有水就有鱼，这地方，这水多清凉啊！人们说打鱼摸虾啥的是个好地方吗？养老空气嘎嘎的，夏天可以漂流啊，这地方漂流可以，不仅这水流太小，下坡也都有。整小船划着玩的，那一直
或者是能飘到那西林镇去。飘哪去了？这流太小，看屯子就搁那儿，多好啊！这往里边那条道还有吗？有，完蓝哥没的时候往这嘎一安排，不行，挺好，这蓝哥挺好啊。就上顶里直接上山啊！走吧，他可能取完钥匙了，回去吧，回去看看房吧。现在就定了。好，老蓝，我再考虑考虑吧。这玩意儿太远了，搁这嘎达搁家干到这儿2个小时到不了。你这事儿你还考虑？你像上班似的，再娶个媳妇儿有点肚子。得娶啥媳妇儿？那老太搁这待着。你咋娶个当地的啊？当地的你看那2天半就跑了。那就找个远道的，外地完他跑不了。乖，我那年搁那哪是那个华电，知道吧？华电下边有个红石，不是那个红石林业局，不是啊？你说的是吉林省华电市，它是挨着松花江边儿。有那个闲房子啊，最便宜一户2000块钱啊，2000块钱。哪闲房啥房子2000？就那个华电电厂那个楼啊啊楼2000多一平一户，啥一边垃圾真的就是2004年我们搁那儿干啊！你说2004年呢？说你吓我一跳呢。对呀，你看是不是他溜这3片的，不就这胡同吗？一家那一家的，我出门我上你家找你去了。这你家到点吃饭了，你又不出来玩了，是不是？喊一嗓子，一条街就都知道了。喊一嗓都出来了哈。有的前堂房后堂房，到处乱窜。哎，现在不是那时候了，那个时候没了。就这个开开门了，就这一院。进去啊，这一院看看，来进来吧。来吧。就是稍微这棚稍微矮点啊，低点头，个高低点头。哎呀，是这小园挺板正啊。这园子是2家的，2家的。厕所前面是咱们的，厕所后面是人家的了啊。啊，厕所这边是咱们的，以这为界呗。对。一家的。啊，厕所这边是咱们的，这有够用。完，厕所那边是人家的。对，这个是厕所。哎，这就是像过去那公房那个面积。哎，搁这顶上看景色啥的行啊哈。哎呀，一下就看出去了。它这房子虽然是连的，但是是自建。哎呦我去，这景太那啥了。看着河了，河没那么宽了，好像哈。为啥呢？这处水位浅，人也都这么水位浅。走吧，进屋看看，多长时间没住人了？这屋？也就1年多吧。1年多啊。妈，真老房子了，过去那种过去吧。这房子有多少年了，姐？85年的。85年。你这个彩快楼。95、05、15、40。哎，这大锅台挺带劲的。是不是，这大锅台挺带劲。蓝哥，小时候咱们就吃这大锅里做出来饭吗？做一个铁锅炖。不是，咱说实话，小哥，蓝哥，小时候你家这锅台有人就这么板着吗？有。你家呢？7、8口人正好。没有，你家是啥？小锅。你家是啊，炉子。这炉子端着呢。我看这屋。哎呀，你别说，这屋这小炕挺规整啊。是不是？多少钱这屋钱？它应该是50多，得有50多。50多。你看它炸的那是味儿，它这是原方它说没拌。到时候谁要的话，就得从那嘎巴夹上买帐子。人那家现在住人了呗？也没住，也不是夏天回来种地了。这这么快小园子。这个钱，这倒挺好。倒挺好。这多少钱？18000，比手机钱。行，这个我按那要求来的，这个就是这个还都没超过这个呢。这行。那还可以讲讲吗？
啊？讲讲，还可以便宜点吗？ 18000还想，你说这叫完了吗？一个电话钱还能2万来块。是情况，就我们先考虑考虑。行，你这别的，你人家给没给你便宜，你就姐你还能不能便宜了？现在买东西就得讲点价，不讲价就闹心。对，就你说你能便宜了？来，问他，现在还可以比讲讲吗？那这不叫玩意了，便宜的。那这要不行，再少让2个，不行。你要真干啥就白送你得了，这玩意不叫玩意。这倒不见得，白给了行不行？行不行？那你王哥，那都不行。就白给了还不要？反正你该花钱花钱的。妈，白给还不干，你这样的，能让多少钱？咱就诚心要，就咱主吉利数字，就是得了，也是不只是房子怎么样，就有人帮我照顾照顾就完事儿了。就跟你让800，数字吉利。行，可以。17200。不然我这有点就是收拾收拾，夏天你整小民宿一租，还说一。哎呀，这小子揣钱了，这小子包他这个包这看看这个行不行啊？你们环境倒挺好的。还有占便宜的，容我们再考虑考虑。这便宜有都不能住都塌了，你说要它干啥呀？你这都不用花钱，直接就能住。看看，要不有锅台，要炉子有炉子。这个就太次了，不是太次，咱我考虑考虑。就是这个行，这个行是不行？行，你再看看，这是那意思吧？你说直接说，别坑烈度，直接说。再看看，完了这现在是考虑范围之内啊，这得考虑范围之内，完了再去看看，看有没有就跟这个差不多的，是那意思吗？对，再比较一下，再比较一下吧。不看几个，咱再比较比较。这跟买菜能看着了，左转来一回了，再看一个呗，走啊。小桥，狼哥，流水，这是探望河吗？别管它啥河，小桥流水，然后人家，行吗？行。这跟买菜能看着了，左转来一回了，再看一个呗，走啊。这边哎呦，下去跳下去。这一段搁上面瞅反正挺板正，走吧。进，走。这院怎么样？紧把道边儿，反正是。对，他那个边上一直到那个哪儿？帐篷那儿啊？到帐篷全是。到哪儿上了？就是那个房往这头全是咱家的。哇，那个草房也是啊。这个也都是咱家的。啊，这个草房。对，前后园子大，这一亩大多着的。那个后面那个。后边我给你走一下啊，到哪儿？这个也是呗。也是，一直到那哪儿？后边也是吧？从这儿开始全是。这再找这老房子啊。哎呀，这房子从这边儿，这是啥玩意儿啊？这就是原来老门房，这都是咱的。啊，这个小房是原来老门房。对。后边呢？后边还有呢，后边也是这么大。哎呀，后边从那个树还有那个那啥来着，从树到那个车子这头全是咱们的。对，那全是咱的。就到那果树那儿。啊，那块在那个厕所。咱们够大的。这个是不是就太大了？啊，狼哥。确实不小啊，就是一块地。这个房子有本吗？这房子多少平啊？86。有房本？对。来吧，进屋看看。行。我搁美西住呢。刚刷的。屋里有个地窖。啊，人这嘎达吧，这个是高贵当的煎饼子，通的，咱搁这碰着了是吧？这个一屋，完这是外屋地。这边是小屋。哎，这啥井？地下井。这小炕挺板正。
啊，这还有房门，我抽烟，大姨，是美西区大西林，这个对劲儿。对。独用宗地面积250米，房屋建筑86米。对。城镇住宅用地。对。啊，咱这没有宅基地，都是可以正常过户的。对，可以正常走手。他这个土地证和房证搁一半的啊。这多少钱？这14万。因为我们这啥了？我们这个农村这个宅基地这一块就是没有，就放心，因为有那个宅基地。我知道你们担心什么。他那个14万跟你说了吗？黄总说多少钱呢？他说14万。啊，14万。对。人家要说还能商量商量给人。那你成天要的商量呗。反正主要是这前后园子面积大，面积大，但是高点儿感觉。那你商量你看看你能给多少钱呢？因为你这房子是有能过户，我主体行，但是在靠那边上不是超出。这个没毛病，靠哪边都没毛病。这么的一句话，少多些不卖。对，3万8。因为你这里啥没有。你13万8，那你就是卖不了，那不开玩笑呢吗？家具我都带着。这个死掉，你看上下锁都没有。上下水啊！你都现在都上下水了。你这个房哪有上下水啊？有井，这是个井。有井，泵没安上。泵也有，泵有没安。我信。然后下水就别说了，下水整个大西林子也没有下水啊。说一个你心里话想卖的价，要不然你就留着，你别整那些没用的13万8、10几万，现在还值那价了吗？不是，那你们说个价，咱们说。这你实的灰的，你少多少钱硬可留着。哎，你看我那买房的人都走了，都出去了，下出去了。下出去了。这都买房的。啊，他俩是领的是看房子。你看他都下出去了。先看看。13万。房子面积大。对，面积，看这面积倒是。13万不卖。是啊。我这以后这地方没有拆迁的。他说这块没咋太想卖。在里头我都舍不得，有点是那意思不？对，是我就现在有点舍不得，因为担心后边拆迁了，这块地方东西挺好的，怕这个对这个肯定行，把我狼哥都吓跑了。你跑这来干啥呀，狼哥？看看，我再看看这个行不行？这个，这咋的了又啊？价格太高了，太贵了。哎呀，那你还接下来还有啥想法？还咋的？还看呗？接着看。你这么的，我给你换个地方，这个有可能这个地方不适合你，怎么样？我给你换个地方吧，我给你再换一个山好水好的地儿，怎么样？这个正常吧，得自己加个帐子。你这后边帐子给个那个再领他去看。好了，狼哥，这小景行不行？这个地方叫五道库，离刚才那个地方大概是30公里。完了不是要求1万2万的吗？不是我刚来那年是1万2万的，我拍完之后现在好像不1万2万的，好像挺狠的长得。小桥，狼哥，流水，这是探望河吗？别管它啥河，小桥流水，然后人家行吗？行，狼哥，这地方行不行？狼哥，行，这景挺好。你别光给我俩景挺好的，就这小桥流水人家，行不行？山上就啥也太全了啊！就进山了还有桥，这地方归哪儿？你管归哪？这地方行不行？行完了，看看房子再说呀。还看房子是吧？你先以房子为主是吧？咱们买的就是房子嘛。你看你就这一溜边的这个房子呢，边都远。这玩意房子1万2万的，你要不要？看下来，园子开门直接上河边，这房行不行？你要不要？那条件好了，出门就捞鱼呗。啊，出门是捞鱼吗？看看是钓鱼啊，是捞是咋的？早上起来啊，云雾缭绕的，蓝天白云。这地方这现在咱先看地方，就这地方行不行？环境好。不是，这烧水看人家这半子村子，这老头老太太全能干了。一看正经人家呀，正经过日子那这是。这一年能烧了吗？一年，几年你也烧不了这些木头啊。是。房盖也挺好，房盖是铁盖吧？啊，像这些洗衣服啥的，啥的洗菜。
咋的？下褂子捞鱼正好，知道吗？你别说捞鱼，我领你来捞鱼来了。你不说买个养老的地方吗？养老就以捞鱼为生呗。不听，开个上货也行。王哥，说实话，这地方行不行？行，太行了，是不是？前面就大河了，河在后边儿。哎呀，这办这咋样？咋样，兰哥？行，捞鱼。行吧，这直接出门从园出来往这庄上一坐，杆甩底下去了。哎，我领你去上一个你小时候经常去买东西的供销社。1972年啊，50多年了。来吧，来吧，看你买点啥。安哥是不是供销社？供销社，钢笔、油笔都有啊。你看看，这木耳多少钱斤呢？35。他跟你说那个是大姨。我看不出那没钥匙。没钥匙，搁外边瞅一瞅，不有一个能看的吗？进屋看的吗？不是，你看看那块进屋，他给我发了一个视频。你看看。这房屋里头啊，外边能有1亩多地啊，外边1亩多地呢。我领你去看去吧。看看去吧哈。那这屋里还是行，瞅着。瞅着挺规矩的哈。挺规矩的。哎，窗户还是塑钢窗呢。对呀，这边窗户全换了。多些。停板上50平吧。50平，它是多大的？40多平。一般都是40。你要买房子？对他俩。他要买，主要是。人我好像见过。开车过去呗。开车。这只土房都是我帮他卖的，就这个。这多少钱卖的？1万多了。你看人夹了铁杖子，夹的多好。铁杖子后夹的吧？对。就在院里吗？不是，等会儿找人。我到这块儿哪儿找不着？你吃饭去。找不着。在那嘎达到这嘎达。建议咱到这儿。到那个的，在那嘎达，在那儿，在那个，那不人家这不都有街头吗？把房头这个就是咱们刚才看视频，大姨刚才给我看屋里视频了，是不是？屋里就是视频那样子，咱进不去，是不是？是。他这个是咋回事，大姨？你帮他买的，帮谁买的？就帮他们买，他今天给我来个电话。他说的你帮我把房子卖了，都是2万7就行。他原来买下花多少钱呢？他好像也就那样。外地人买的，经过你买的，河南完了再找你给卖了。对，他没有什么。是河南的，是可老实了，河南的。河南的。你看，就这么大个地方。还有个小压井呢，院里头。压井，冬天好冻了呢。那井。你看看，挺规整。不用。那屋里你不用看，刚才那屋长得挺好。院里还一趟水泥道。那屋里关键这小院吧，这个视野跟小院这个，我这边看这视野挺好。最低价不能，前面的视野也挺好。要是想买，你得跟他讲，他交给我这个价。就想退休了，就想你买个房子到这儿，夏天、春天什么的。再说今年夏天天气特别热，你在这边买房子不错，屋里整挺好看的视频了。还有别人家吗，大爷？别人家我再给你看看去。哎，那个宇达那开始有点那什么了哈。宇达有点坏了。那可以整。那无所谓的事儿。把宇达整坏了。走，上车那去，开车走。再来前他没地方住，住一个别人家，咱没有水。完了后来买车之后，给我500块钱。知道啊。你这样式我就想帮助你，咋还能给我钱呢？完后来我给他现金了，给他之后，你看他给我送的这锦旗吗？那锦旗是他送给我的。完了他寻思，你看啥也不要，跟我说好，我也不那什么啊。后来他回家之后，元旦的时候给我邮的这个锦旗。
那是内院。给你这个，或者给你，这啥东西啊？哦，它这第一排不就河边吗？对呀、应该它还有个后门。对，它是前后。我这还是小屋。妈呀，人这家具可是老事儿了，老式家具。这还一个屋。哎呀，这活动还有这活动。这还有一铺炕。那个里边。这小房能有30平啊？哪呀？38平。哎，不是40吗？说了40，前面还有园子，有小院。前面就大河了。在后边呢，看去了。这个是后边。放上啊！哎呀，这办这咋样？兰哥？行，老几。行吧，这直接出门从园出来往这庄上一坐，干甩底下去了。哎，太喜欢啊！这小房一排排的，整小院一出来，直接干甩进去了。大小也合适。他这多少钱呢？问嘛不得，咱哪知道啊？也就1万多块钱。1万块钱啥价？咱问一下，想到本儿啊，多少钱？4万块钱。几万？4万。大哥成心卖吗？这也不我买过搁这地方。这是很价格卖了，不行了，这地方2头4万。走吧。那家我知道有一家我拍过一期视频，那女的是情怀给她奶奶买的，屋里装的反正都是整的老物件，要卖他妈8万多，卖多长时间呢？卖了。是最后有6万5吗？都卖6万5吗？他这收拾花好几万呢。你那屋没有东西，你看那哪有家具啥？你那个咋样？咋的了？4万呢，可以了。你大大方方的，你咋不慷慨呢？这人好像愁啊呢，是不是？那扛着瘪肚的呢，老太太都属于不慷慨，老太太70多了。这个房子去年给10万，是来上岗的给。这个小门房，门房里头一个主房。主房就跟面积大差不多。来村都到时候马上就点钱10万块钱。我没卖。今时也卖10万，不同往日了。价格是喊到那儿了，但是呢，真正谁要买，没人不多，对吧？就搁这样住，反正我当个人扔天挂，第二天早上全靴子拽上来就吃鱼。那倒是吃鱼方面。现在那河有多深呢？都是冷水鱼，这嘎子1人多深。我领他看了多少个了，他这个看房季就到这儿结束，剧终吧，行不行？剧终就得了。行，这别研究了，剧终吧，就我这直接来剧终了。回去你再考虑一下。回去我再考虑。你再研究，我让他仨就是给你圈上了。他仨，你到这个。好了啊，那鬼哥就把他的视频结束了啊，咱们这期视频就到这了，下期再见。